下个假期见啦，走。我的行李卡住了，它不能动了，我又被带去人工柜台办理。它终于滚进去了，快进去，快进去！登机，登机，登机！我刚在飞机上的时候，我隔壁的大哥硬是要拿出他珍藏的包子给我分享，我拒绝并向他表示了谢意，然后他再次向我邀约，他说很好吃的，我再次拒绝并向他表达了谢意。我靠，我这一趟下来，我真的是用实力活出精彩，我去。终于到学校里了，又回到了熟悉的地方，也不知道为什么每一次回学校都下雨。回去收拾宿舍了，开学啦，欢迎回家！啊，我拿到我宝贝从法国寄的明信片了。开学第一天，先来领我昨天丢掉的校卡，真搞笑，一来就丢校卡了。领新校卡了，然后待会要去找导师。谢谢。耶，我拿到新卡了，表面是这样的，是7号的新卡，持新卡上岗。好久不见，我也没有很想念了。我感觉我最近有点开学焦虑，就是有点心慌。气短，甚至有点觉得喘不过气来。唉，果然，不管是开学还是工作，大家结束假期的状态都是一样的。新学期的第1节课，又见到了我们郝老师。就不是拿手机或拿相机就很尴尬。我们要回去过节了。回宿舍过元宵节了。祝大家元宵节快乐！你们今天吃元宵了吗？吃的什么馅的元宵呢？那个元宵也好吃哎。一起吃元宵吧。